夜袭雾和夜冰肠，你选一个吧。放了。出生于500年前的景国，我有一个妻子，她护过我，救过我，叫我爱人。那人是谁？自始至终都是你。前尘散尽，今生陌路，这便是你我。是你彻底改变了我，我学会了喜欢、期盼、酸楚，还有许许多多的美好。原来这便是因果相续，你生来身负仙骨，叶修，连你也要抛弃我吗？如今用我心思换你心火，天道在上，我愿以身躯以元神交换，只愿生世不负相见。神明在上，我愿意倾尽自己所有的一切，只求与叶修一生一世相守。